警告，电压异常。米娅，你先对战甲验证系统进行破解，我们掩护你。好，我尽力快一些。你们坚持住，这套验证系统太复杂了，短时间可能没法破解。 跟紧我，我带你们离开这里。嗨，你现在看上去真是太帅了！快去电梯！
伤害严重，自动切断神经桥连。警告，异化生物正在靠近。警告，异化生物正在靠近。 2112年，瓜尔纳避难所被荒潮攻陷，现场没有发现幸存者。 正在检测身体状况，请稍后。饱足状态：饥饿，饮水状态：缺水。受伤程度：严重，请立即处理伤口。 装备不能用了，幸好里面还有一些东西没被破坏。建议在附近找些食物，以防野外的危险。 侦测到不明声音，一定为声音来源。 正在读取晶片。这只小狗名叫阿柴，是一只落单的战宠。小心，右侧有异化生物出现。 大量异化生物正在接近，需要立即撤离。庇护营安防网路已连接，光伏塔已启动。这是什么地方？从存取的资料看来，这里是一座闲置的庄园。 蓝石污染物覆盖了控制台和庄园，你必须摧毁蓝石巨珠以清理污染区。首先，打破那些囊泡，切断蓝石巨珠的能量供给。蓝石巨珠的能量供给已被切断。 你可以摧毁巨珠了，污染正在逐步消退，这座庄园属于你了，你可以搜索庄园，寻找能使用的装备。
这是一个雷射裂解器，常用于采集各种材料。你需要采集木材和石材，修复损坏的房门。